年尾年头坏了2年的冰箱，今天终于下来维修了，里面全部敷满洒在上面干掉的油汤。打盆温水来给擦洗了，全部已经干在上面了，看看的来喷点油污净给能擦得干净了。里面乱七八糟的东西都装在里面，全部先拿出来再慢慢洗。用我们用了3年的这款净浮生的油污净来喷些在很脏的地方，等它咬一会儿再擦。这款油污净是植物提取物，能快速分解油污，气味温和不刺鼻。用来擦冰箱也是挺不错的，喷上才1-2分钟，用块湿毛巾擦就不费劲了。擦着擦着才发现这个是可以拿下来的，就先拿下来把冰箱里面给擦了。这个冰箱感觉都没有怎么用，怎么会这么脏的呢？平时就放点新鲜的猪肉在里面的。先全部大数擦一遍，后面重新打盆清水来再擦2遍就可以了。这几个桶里面还更脏，就也是喷了油污净，咬一会儿再用这个水和抹布擦洗就可以了。洗下来的这个水上面都浮着一层油渍，地上洗得湿哒哒的，用这个魔术扫把来刮。这个用油污净洗了1遍之后呢，就拿出来水管这里来开大水来冲洗，这样能冲洗得更干净。洗好拿去这个石板上面去晒太阳，等晒干再拿进去装起来。这个冰箱外面的颜色很耐脏的，看着不脏也挺灰的，也是喷油污净在上面来擦一下，里里外外全部好好擦上1遍，这样呢等人家维修的来修好，后面就不用再擦了。来把厨房也收拾收拾，这个房间太窄，瓶瓶罐罐和纸盒子又舍不得扔掉，就到处乱乱的。这个桌子上面被小宝弄得很多油汤在上面，也是喷点油污净来擦掉。收拾好呢，这个冰箱的桶也晒干了，就抬回家来装冰箱里面去了。弄好，维修员也还不见来，打电话问了来的，半路上车轮胎被扎破了，又还得1-2个小时才能来。我呢就来把这个火腿来提了，重新分开点来挂一下，全部分开挂了，用带子给套起来了。挂得太密了，这段时间温度越来越大了，就来挂了分开，干得更快。用这种专门装腊肉的袋子来装上，蚊虫也叮不上。这个袋子是专门装这种1整只的火腿的，这样全部套上的主要原因就是挡灰尘、挡蚊虫、苍蝇的。我们威宁县只要喂猪的人家，几乎家家户户都会挂上这样的几只。我们从来不烟熏的，偶尔一些人家会放在炉灶旁边，随便熏一熏。现在这个火腿看着表面已经挺干的了，但是切开后里面特别厚实的地方还是湿的。这个火腿有几只已经被几个姐妹年前就提前预定了的，就要好好装起来，给它们保存起来。